这个人，我好像在哪儿见过。虽然前世不知道他抽什么风，看到我要死了，他居然很难过的样子，但死对头就是死对头，如今只是看一眼，还是觉得讨厌。当镜头定格在气派的宋府二字时，一场关于身份、命运与重生的巨大漩涡正悄然开启。这里是富贵与权力的象征，既是大宰相，一件件珍贵的东西勾勒出宰相府千金云服新人艳羡的生活图景。妹妹阿瑶送起妹妹成为宰相府千金，表面是姐妹情深，却仿佛在平静的湖面落下了一颗暗藏危机的石子。而云服真正的目的，以后这富贵，妹妹，你我二人恭喜妹妹正像是一位能察觉风暴来临的天真诺。妹妹如今一碗是贵看似温暖的可言了。鸡汤，竟是穿肠毒药。阿姐，当云服难以我置信，既然将你从阿瑶萧家接了回来，瞬间撕裂，以后这富贵被火烧的狰狞面，你我二人同享。因为我恨你。这声呐喊道出了命运最残酷的玩笑。一对同是被遗弃的亲姐妹，一个被官宦之家收养，锦衣玉食；一个落入寒门，饱尝艰辛。这巨大的落差扭曲了阿瑶的心，她将宋家的飞黄腾达归功于自己的谋算，并决心夺取妹妹的一切。然而，在生命最后的模糊意识里，云服看到的竟是宿敌齐君夜那张为他而悲痛的脸，爱与恨的边界在那一刻变得模糊不清。命运的齿轮倒转，云服成长到了16岁，与阿姐逃难途中即将被父亲家庭领养的关键时刻。这一次，带着情绪的云服，我不是说阿瑶抢先，我们富贵图享吗？宋府火坑。而他自己则被善良的云家父母咱俩明明是同是被遗弃的亲姐妹，这个家虽然清贫，凭什么你能被当官的宋家领，让他却只能被穷酸的云家领？他暗暗发誓，绝不让这个家重蹈前世的悲剧。云家虽贫，却藏龙卧虎。大哥云之然是未来的商界鬼才，二哥云之张有江湖，三哥云之张更是医学奇才，全是靠我一步步一条谋算来的。巧妙化解家庭矛盾，他指出有毒的他立刻就会被打回原形。他理解三哥的肯定和信任，你就安心去死。一碗粗粮都蕴含着家人之间最质朴深沉的爱。云服决定要用自己的力量守护这份来之不易的亲情，算计了我还能活下去，避开前世的厄运，绽放他们本应有的光芒。你与此同时，踏入宋府的阿瑶虽然如愿成为了大小姐，却不知自己踏入的是另一个囚笼。宋夫人的猜忌与算计远非她想象中的粗，而云服为了改善家境，让大哥能继续读书，他冒山越山，开始炒栗子生意，从被误解浪费到用美味征服市场，他为他们的家用，更赢得了哥哥们的真心认可。大哥对我的妹妹生下来，可不是为了给人洗衣做饭的，是他在新生活中获得的最坚实的支持。然而平静总是短暂，阿瑶的怨恨并未因得到富贵而消散，他将云家视为眼中钉，故意刁难在宋府帮佣的云母。小姑娘，你们怎么了？面对巨额的药费，小姑娘家再次陷入困境，但这并没有击垮云服，反而激起了他更大的小姑娘，他你怎么不回家呀？目光坚定，我重生回了人家要回娘的工钱。与阿姐逃难途中分别被领养的时候，故事更是一场关于人性是逃难的人，深刻探讨。我跟妹妹被留下，你能送我们回家吗？云服在看似贫瘠的土壤里找到了真正的根与爱。你这懒生的性格像我，自我编织的牢笼。跟我回家吧。已经重新布局，拥有前世智慧与今生温暖的云服，将如何带领云家走出这一世也该我去做宰相府备受宠爱的嫡出大小姐。看来她也重生了，都刚刚开始。可惜她宋家等着她的到底是锦衣玉食，还是龙潭虎穴？好可怜的小姑娘，是逃难饿晕了吧？愿不愿意跟我回家做我闺女？我愿意。哎，慢点。等着吧，等着吧。前世我能叫宋景山爬上宰相的位置，这辈子换成卧虎藏龙的云家只会更加成功。来来来，这是阿福，以后她就跟咱们姓云，就是你们的妹妹了。哎呀，我也有女儿了。娘，哎，乖女儿，瘦成这样，你是吃了多少苦啊？老大，快去把房间收拾出来，以后你房间就给阿福住。大哥好。前世孤僻狠辣的商界鬼才，如今还是少年郎啊！上一世我们是竞争对手，这一世我定要助大哥一臂之力。老二，快去煮2个鸡蛋给妹妹吃。二哥好，这般高大孔武，是未来的大将军二哥没错了。只可惜前世他当将军时，早已一身暗疾，离死不远了。这一世，我不能让他重蹈覆辙。老三，老三，大哥的房间给他就算了，那鸡蛋是留给每天要下地干活，还要去铁匠铺打铁的爹爹补身子用的，凭什么给他呀？老三，你怎么总是这么不懂事啊？你三哥年纪小，咱们不跟他计较啊。走，娘带你换身衣服。娘亲，来来来，吃饭吃饭。
跟你们说过多少次了，这种野菜有毒，不能吃。老三，你怎么总是这么不懂事？你自己不爱吃野菜，就撒谎说野菜有毒。咱们家什么情况，你自己不知道吗？三哥没有撒谎，这种野芹菜长期食用会损伤肝脾，会致人死亡的。什么？难怪秦氏云家父母早亡，看来也有着毒野菜的原因。你当真信我？三哥真厉害，不愧是未来的神医，还没正式学医就已经会分辨毒物了。只可惜秦氏与家人决裂，最终自尽而亡。咱们阿福连这个都知道，真聪明。是啊，还是阿福聪明。哎，不用管你三哥，来吃饭。来，阿福吃鸡蛋。云家贫寒，娘却愿意把鸡蛋都给我吃。上一世我从未感受过母爱，这次我终于是有娘的孩子了。既做了云家人，我便绝不会让云家人重蹈前世的悲剧。好华丽的府邸，以后我就是这里的主人了。好妹妹，钱是你的东西，现在都是我的了。乖女儿，走吧。夫人，老爷，以后阿瑶就是你的丫鬟了。丫鬟，我可不是来当丫鬟的。这么理直气壮，莫非她是哪个狐狸精勾着老爷生的私生女？分明前世云府一进府就是做养女的。老爷，我想如今我膝下无子，不如就让阿瑶给我做女儿吧。阿瑶拜见娘亲。如今我膝下也有了依靠，以后就不用叫妾室们喝婢子汤了。夫人想开了就好，今晚我便歇你屋了。是。娘亲，快给我做几身绸缎衣裳，这布衣硌得我皮肤疼，还有暴赤身堵什么的，我要是暴赤身堵。我真是不知所谓的野种，不放在我眼皮子底下看着，家产都要被你们娘俩霍霍光了。来人，娘，拉下去，给我打！娘亲，不要！娘亲，娘亲！爹，我不想再看您和娘这么劳累了，所以我一定要退学。胡闹！我不同意。爹，现在家里又来个妹妹，我再继续上学的话，家里怎么生活？你不读书以后能干什么？想和你爹你娘一样，在家里种一辈子地呀！前世大哥若没有退学，一定能考中秀才，那他的前半生也就不会因为没有功名，遭受种种欺辱，变得那样孤僻了。我什么都能干，反正我就是不想上学了。不行，必须去！二哥，你来一下。二哥，吃鸡蛋。我又不饿，你自己吃。休想讨好我！不吃最好，等你们全家人都饿倒了，这家产可都是我一个人的了。你好吃吗？你故意的？谁让爹娘不让我下地干活，我就只好让哥哥们多吃一些，这样能帮爹娘多干些活了。你们怎么想我无所谓，只要爹娘能好过些就够了。这个妹妹好像不是三弟嘴里的心机深沉吗？靠山吃山，凭我博览群书，不信找不到赚钱的方法给大哥交学费。二哥，能带我进山吗？进山？后山很危险，我不能带你去。前世为了讨好魏氏，什么样危险的山我没闯过。如今爹娘如此疼我，这点危险算是帮了。你不带我去，我自己去。没想到这山里居然真的有板栗。到了我大展身手的时候，开干！你知道糖有多贵吗？就这么一小罐，够咱家吃1年的，你全都给用完了。可能是阿福想吃糖了，没事儿，没事儿啊。可是您看看，他这哪是吃啊，裹在那黑不溜秋的东西上，全都给浪费了。这是什么？来，好吃啊！原来如此美味。但咱
不是吃得起零嘴的人家，以后别这样了。没事儿，阿福下次想吃，娘悄悄给你买。谢谢娘。不过我做这糖炒板栗，可不是为了自己解馋的。卖栗子啦！又香又甜的炒栗子，不买后果一年啊！原来他炒栗子不是因为嘴馋。来，大婶儿过来好尝尝。伶俐的丫头，你这板栗怎么卖的20文钱一斤。？20文，够我买8两肉了。哎，大婶儿别走啊，还没尝呢。这个人，我好像在哪儿见过。虽然前世不知道他抽什么风，看到我要死了，他居然很难过的样子，但死对头就是死对头，如今只是看一眼，还是觉得讨厌。或许是我认错人了。有消息说，七皇子就被藏在这石桥镇。这次我们一定要找到他。是。去。你干嘛？你干嘛呢？小姑娘家家的，学人摆什么摊？还不回去洗衣做饭，小心嫁不出去啊！你说你这人怎么说话呢？干什么？我的妹妹生下来可不是为了给人洗衣做饭的，你再敢欺负她，小心我收拾你！还不快走！珊珊，你是第一个来我家的，免费请你吃。给我来2斤糖炒栗子。好嘞，给您包起来。你肉都不要，不当。我就跟你说，这是糖炒的栗子，京城的贵人们才有的吃呢。现在不买，等会儿买不着了。那给我来1斤。好。哎，我也要，给我也来点吧。给我来一些啊！来钱。下次再来啊。哎，好，谢谢，再来啊！哎，一定。我们挣了好多钱。拿着。上一世累了吧？大哥对我这个妹妹从来都爱答不理的，怎么换成云浮就不同了？放着云家这样好的爹娘不要，偏要去挑宋家那个火坑，你的苦难还只是刚刚开始呢。云浮，我的气运一定是被你全夺走，我不好过，谁都别想好过。小姐，您来了。签了这张卖身契。小姐，我不能签，我只是帮佣，我不能签。我若变成贱籍，我们家儿子没办法参加科举了。让你签是给你面子，你别进去不吃吃罚酒。小姐，求求你，我不能签，还请小姐宽恕。不签是吧？那你就给我等着，好好盯着他。我回来之前，不想看到一粒灰尘。他何时签了卖身契，何时再给他结算工钱。云浮，你等着，我一定会让云家没有翻身之日。阿福，哎，大哥，今天真是辛苦阿福了。我们以后还能挣更多的钱。有了这些钱，大哥就可以继续回去读书了吧？所以，阿福是为了我才辛苦找来栗子，哇，偷偷去出摊的，你都听到了。老大，快过来帮忙！娘怎么了？爹，娘这是怎么了？宋家非要你娘前卖身契，你娘不答应，他们便搓磨你娘，还不肯给工钱。前世魏氏虽不好相遇，却不至于搓磨个帮佣，除非是宋瑶做的。宋瑶定是因为我才对娘下手的，是我拖累了她。这是劳累过度，加上长期营养不良所引发的痨病，需得用人参细细调养方可。还有卖炒栗子的钱，差不多有800文。一支10年以上的山参就得2两银子，你们这些不够啊！我先去开副药。这怎么办呀？这个时节，山上的栗子也不好找了。都怪我，都是因为我，娘亲才受伤的。阿福，
这跟你没关系，不要瞎想。就是，要怪就怪宋家太刻薄，与你何干？我绝不会让这么好的家人出事。我明天就去宋家要回娘的工钱。